之前量67快68，已经胖了2公斤还是3公斤，现在又胖1公斤。你吃什么？到底胖到哪里？胖到屁股。有。气死我了！那你待会要请前面只有一点点。那你待会请曾老师教你做一些那种提臀的动作。不要了。等等，你今天有去上学吗？不是坏学生。你今天有没有去上学？没有啊。为什么？哎，这公司自己说要带我去了。那我等一下如果自己去了，发生什么事，公司就要骂我。去敲门敲，就把我丢到红包厂那边。给你一个钢管好不好？快，现在两倍大。没关系，你用屁股跳啊，因为你变胖了。哎呦。我刚才迟到他们5分钟吧，就是因为在底下看他的地方。那你觉得呢？还不错，不怪那场吗？我看到很多朋友又去嘎一脚。会不会想去客串？不会。对。客串多少钱？回心转意，我现在是太郎，你缺钱。你还是太郎啊？我还是下面拉线段子看。